预定了都吃不上啊。20点下班。我今天高低要见识一下这么夸张的徐州地锅鸡到底是不是噱头，而且还这么任性。这也是馍是吧？啊，对。这贴一个是多少钱啊？免费。那我们也来一个。我们点的不是一整只鸡吗？跑餐鸡都是1年半左右的，这算是跑的鸡。哦，所以就长得瘦是吧？再没有，大概要炖多久啊也要40分钟。？40分钟。那来的晚了不是要等很久啊？20点下班。一时想吃这个鸡还要靠抢的呀。对。最后还要加这个青椒米辣，就加这点啊？啊？再帮我加一点。这差不多了。本地人是不是吃不了这么辣呀？对，当地人肯定不吃的。今天就来挑战一下徐州的爆辣地锅鸡，还要浇上这个柴火熬出来的原汤。来，给我吧。等这一锅等了足足2个小时。哇，这个端上来这个香味真的哇无敌了。其实我们川渝一种做法叫柴火鸡，但是徐州这个地锅鸡它明显是把那个汁水收得更浓。然后我依然要的是爆辣的。它下面这个地方你看到没有？垫的就是这个吸满了汤汁的锅边膜。先来一块这个肉。哇，真的好吃这个。这个烧出来就是那种鲜香鲜辣的感觉。再配一个蒜。全是火锅的，而且我们刚看他做的时候啊，这么浓郁汤汁，一点芡都没勾的，它就是靠柴火一直收那个鸡的鲜味，然后把那个味道全部炖出来。这个下面泡透的肉饼才是最香的。还主要这个饼甚至是那种锅脆口感，它贴到锅边上那些是脆的，然后泡到汤里面这个就是绵软的。最后被蒸熟之后，就是很筋道的感觉。哇，太入味了！我现在发现，徐州美食真的不是你来一次就可以吃明白的，因为它不是每道菜好吃，它是从早到晚都好吃。